我袂使搁讲，等下这个麦克要搁试声。好，那我们一起欢迎刘牧师。谢谢。啊，这么要讲公益来讲台语，讲台语。沟通啦，好，你知道这台要讲什么吗？这准备攻杀了，这台要讲什么？啊？哦，你们是这么单纯，就直接被骗来这里，连要干嘛都不知道、啊。这台要讲什么？这一堂要来讲说，你要怎么跟你爸妈甜蜜蜜，啊？怎么样让你跟你爸妈要有好的关系？这样，那所以呢，你觉得要不要你爸妈一起来听？我问第一个问题。啊，要。那如果你爸妈真的来的话，你会很开心吗？啊，那我看你给我叫到这里来，你论诚实啊。好，上帝造人很奇怪哦，爸妈把我们养大。你知道有一个人他做一个研究说，有一天叫你。长大以后叫你写一个名单，说谁是你最需要原谅的人。好，这里是跟下面人你想需要原谅一样。你讲怎样？95%的人写谁？爸妈。写爸妈。这足恐怖呢！竟然你长大以后你会发现，你所有的烦恼从谁来的？从父母来的。那为什么会这样？看啊，你爸你母不是对你很好的，为什么你所有的痛苦都从他来的？为什么？有一首歌说，我最深爱的人怎样伤我却是最深，我最深爱的人伤我却是最深。为什么这样？因为越爱你的人会不会对你越有期待？会嘛？你今天跟刘牧师说啊，刘牧师，我上学期考很烂，我要补考，然后搞不好还要留级哦，可能没办法毕业，我会不会替你难过？会不会？不会。我没那么没人性好不好？我会啊，好不好？好，我会，但是我只会难过一下下。你跟我讲完以后，我说哎呦，好可怜啊，刘牧师为你祷告，然后我就开车回台北，一边开一边哭。回去我想我说，爸爸你怎么了？我去营会，有一个年轻人跟我说，他功课很差，我听他好难过。我已经从新竹哭回台北，哭一个小时了。我会这样吗？不会，不会。谁会？你爸妈会，啊，你爸妈就会，他会难过。为什么？因为越爱你的人，对你越有期待。所以各位年轻朋友，请你记得，这个世界上最会对你有期待的，目前是你爸妈，未来还有另外一个人，是谁？就是你的太太，你的先生，他如果对你没有期待，他会嫁给你哦，他会娶你哦，一定是他对你很有期待。所以人一生，我们都活在一个很大的矛盾哦，其实就痛过来晕的心。那个人他很爱你的时候，他一定会对你有些期望，那你就不要理他，可是你又不能不理他。为什么不能不理他？因为他很爱你，你也很爱他，人生就是这么矛盾。所以今天这一堂课很重要。如果今天你把这个矛盾、这个结哈，这里干哪刀也亏哈，哇，真的你这一生都是很幸福的。各位同学，你不要以为人生的幸福就是读什么哈佛毕业，啊，不要以为人生的幸福就是读哈佛毕业然后又很会慢跑，懂吗？不要以为人生的幸福就是哈佛毕业又很会慢跑，后来又有当总统，你懂吗？因为你功课再怎么样平凡，走在路上不会有人用鞋子丢你，你懂这意思吗？我不是告诉你不要用功读书，我是告诉你说，你不要以为你有一天当了总统，你有一天你去美国读什么哈佛、剑桥、牛津，啊，读了一大堆厉害的，你就会幸福。错，人生最幸福的事情就是，你有办法处理你跟你母爱的问题，你爸的问题。因为你若即阵我都处理你爸你母的问题，将来你也我都处理你阿你母的问题。啊，你若即阵我都处理你阿你母的问题，将来你也我处理你囝的问题。啊，这样听得懂没？人生最重要的事情，有一天你在宇宙间蒸发，你觉得刘牧师会很 care 吗？
不会。啊，为什么不会？因为没人性。因为我自己都有四个小孩要顾 ，OK？ 我够力不够坏的，我自己有四个小朋友要照顾啊，所以你必须明白一件事情：如果有一天你从宇宙间莫名其妙的蒸发，谁会最在乎？只有谁最在乎？只有父母。啊，不然我这样讲啊，有一天你患了什么一个很奇怪的病，然后失去记忆，然后警察第一个要找就把你的照片登在新闻上。然后请谁来领？校长吗？老师吗？请谁来领回去？一定父母。所以上帝创造这个世界有一个定律，就是上帝让你在世界上觉得你很重要。是谁让你觉得你很重要？父母。好，所以我们反过来讲，父母如果每天骂你，要就北西弯了塞了，你笨蛋啊，好，你笨蛋啊，你没用啊。上帝创造父母，就是要让你觉得你很重要。结果父母说你不重要，早知道当时不要把你生下来。请问会不会伤害到你的自我形象？会不会？会，一定会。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当然现在来不及了哈，因为你已经生出来这么大了哈。没关系，还有一个机会，就是将来你儿子生出来以后，你就这样对待他，懂吗？你以后你的孩子生出来以后，就跟他讲说：“哦，爸爸妈妈超爱你的。”然后就打他一巴掌。你从小就这样对他，会不会让他精神错乱？一定会。不相信你就回家做实验啊！不过你要等好几年后才能做实验。生一个孩子出来，每天喂他喝奶，喂了说：“啊，这高气压的，他肾气被肾了。”然后尿布湿了就换一换，说：“下次自己换了。”就给他打下去，从小给你打到大。然后你就说：“妈妈真的超爱你的啦，但是没办法，先留一些精气养家业啦，反正这一辈子我就是要供你吃供你住，就是要还上辈子的债啦，都精气养家业啦，身体别衰啦，都是饲着你啦，饲着你这款的啦，生囡仔无啦，放鸡屎也无啦，就从小就这样用言语辱骂他，羞辱他，然后用肢体暴力对待他，然后只要跟他讲说，他说有一天他渐渐长大。”爸爸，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你要记得，我这样做都是为你好。你要记得，爸爸会骂你，会打你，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你好。你将来有一天，你就会明白。你现在不懂，对不对？长大就会懂了。我可以给你保证，满不一心，这孩子长大以后绝对住到精神病院去，绝对。如果你不要跟他讲说你爱他、为他好，你只是打他，他长大以后他可以逃跑，要不然的话，他也可以打回去。他如果长得慢慢长，男生长得高大一点，他也可以打回去；女生长得漂亮一点，可以叫他男朋友来打你。可是因为你一面跟他讲说我很爱你，我很爱你，我很爱你，然后你一面你用很多的言语，用很多的暴力对待他，这个孩子他虽然是被你养大，可是在他的心里面，他觉得我是谁？我就是一个讨债鬼，上辈子不知道跟我爸妈怎么了，这辈子来跟他们要债。请问一个人从小到大？老师会说：“你知道你是谁？”我说：“报告老师，我知道我是讨债鬼。”请问这样的人会快乐吗？不会快乐。然后有一天交一个男朋友，交一个女朋友啊，在座男生很多，好交一个女朋友，然后女朋友问你说：“你爱我吗？”你说：“跟这个没有关系，我就是上辈子欠你的。”那你觉得他会嫁给你吗？各位约会不要这样约好吗？啊，女生说：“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麦克风啊，因为没讲，那种情绪养强的。这个女士拖磨，咱一世人啊清不了，这叫做打消呆账，我把它清光，这一切都是孽缘，我懂了，这个爱就脏死了。你有没有真正的爱情？没有。以后你生一个孩子，爸爸，哦，点点，我真是人欠你，我知，你要偌济，我机票开予你。你觉得这样的人生有意义吗？没有意义。所以我们人生最重要的事情，当然你应该要现在要认真读书，因为你现在不读书，你将来什么都不会，你将来就没有竞争力。可是比读书更重要的事情就是，你一定要活在一个健康的关系里面。当你活在一个健康的关系里面以后，你就会有动力去读书。如果你爸妈每天在家都是你们家的碗盘，都是会自动飞来飞去，这样听得懂吗？
好，盘子会自动飞出去，那哪会自动飞出去？都是妈妈丢出去的，对不对？妈妈丢盘子，那爸爸丢碗弓，这样两个人都在家里面的盘子碗都飞来飞去。你觉得你能够用功读书吗？你有这个心情读书吗？然后我们一观察去看他们吵架，然后两个人就吵架说：“哎，你哪弄行李啊？不认真、不负责、坏习惯，那都是丢拎刀啦，问到咱们家来啦。”你从小听这种东西长大，你觉得你会快乐吗？不会快乐。亲爱的朋友，如果你现在觉得你做人做得不快乐，坦白讲，跟你的分数无关，跟你的智商无关，一定跟你的成长背景有关。如果你成长的背景的过程，你是来自一个很快乐、很健康的家庭，那自然而然十几年啊，泡菜听得懂吗？泡菜是把菜泡到那边，啊，泡到那个酱汁里面。然后他出来以后怎么咬都是那个味道。如果你十几年来都在一个幸福的家庭里面出来，你走在路上，我经过你身边都会闻到幸福的味道，你相信吗？因为你有安全感，因为你觉得我来到世界上是一件很快乐的事。如果你一天到晚一个人在树底下想说人活着人生到底意义在哪里，啊，你不要以为这样你可以当哲学家，这样子你已经离那个精神病忧郁症已经很近了。如果你常常会想说我干嘛在这里，就代表你不快乐，很简单的道理。如果你很快乐的话，你会问这种问题吗？你考试考第一名问自己说，为什么宇宙间茫茫人海中这么多人，为什么要我第一名？你问这种问题吗？不会，绝对不会。如果你去签一张乐透，就中第一特奖中2亿，你会说，神啊，你为什么这样对我？为什么这么多人偏偏是我中？你会问这问题吗？不会。当一个人在快乐的时候，他就不会去问自己为什么存在嘛。什么时候你会问自己为什么存在？一定是你痛苦的时候，被你爸妈骂的时候。我国小3年级那时候被爸爸骂，闻到皮告，我爸爸是牧师，我就跑到教会去，在那个长凳子坐在那边，就开始问上帝：“上帝，你为什么把我生到世界上来？你为什么我来家孙？世界上这么多家庭，我去这种家庭，我爸爸当牧师，我为什么要这样子？为什么这么苦命？”那你说当牧师的孩子有什么不好？也没什么不好啊。那就只是说人家问说你家干嘛的，我都不知道怎么讲啊。哦，啊，我那家送他，问他会咋会聊？我们那个年代，阿林说哪？问他会有吧？阿林当然送他。我那回教会，哦，你家开教会哦？啊，你爸是干嘛？说牧师，哈，啊，牧师可以结婚。我的星星、月亮、太阳、圈圈、叉叉、三角形，我的，你不问爸，不问妈，那给我毛毛堆出来，奇怪了。竟然我说啊，牧师可以结婚。哦，当然没结婚啦，啊！哦，啊，你爸爸那种有钱拿吗？但有钱拿，没有钱拿，我怎么吃什么东西？哦，啊，你他牧师都要干嘛的？就礼拜天讲道啊，啊，一个礼拜讲几次？讲一次。哇，啊，我长大嘛，要当牧师，一礼拜上班上一天俩，都先去堂念。哦，这样子很好呢。啊，其他时间干嘛？我没啦，其他时间要去探访，上面就是探访。屁股又一刀切啊，泡茶啊！哦，我长大还要当牧师哦。刚刚你拜些公事，等阿春的时间给我约到泡茶，阿会不会请你吃饭？会啊，阿三要送你东西哦。好好，我长大还要当牧师。你以为我是这样子，我现在当牧师吗？不是，我从小我不知道怎么跟人家解释我的背景，我觉得很奇怪。我觉得我信基督教已经很奇怪了哦。这个是我咱们以前的代志啊。我觉得我信基督教已经很奇怪，我爸爸是牧师更奇怪。然后牧师还会骂人，说神来是，然后回家会骂小孩，我觉得更奇怪。可是我已经算是很给他面子了，因为我们另外一个牧师的孩子，他爸打他的时候，一直叫，在都在台北内湖，他要怕灰，救人哦，救人哦，我输骂人啊，哦，救人哦，救人哦。当你的生命充满了一些困惑的时候，你就会开始问我为什么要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从国小3年级开始问我自己，我为什么要活在这个世界上？为什么礼拜天我一定要去做礼拜？为什么礼拜天同学都出去玩，每次我要问我爸爸说，我可不可以去？爸爸说不可以，因为要敬拜上帝，因为上帝第一。
可是我心里面想说，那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为什么信上帝会比较衰？那我可不可以不要信？不行，我爸爸，我今天不想去做礼拜。不行，为什么不行？你是牧师的儿子，你都不来，那别人怎么会来？大家到时候说，牧师你自己的儿子都不来，我们来干嘛？哎，那这样我就不知道怎么回答他了。你看见，我从小到大里面，我有一个困惑，就是我觉得我活在世界上没有什么快乐，因为都不能够照我的意思做。然后有难过的事情，有生气的事情，爸爸妈妈就会说不要生气，要靠主得胜。你觉得这样你会快乐吗？啊，你也难过的时候说没关系，主耶稣会使你得胜。那问题是，爸爸妈妈，我需要的是这句话吗？不是，我需要的是什么？我需要是爸爸妈妈说啊这样子哦，我需要爸爸妈妈了解我吧。可是我们华人的父母自古以来就不太懂这个道理。我长大以后才知道说，哦，原来不是我爸爸当牧师才这样子，原来在我们那个时代，我们的父母亲都不太了解一个东西叫做情绪，都不太了解。所以一有人生气，马上大人就觉得不可以生气，有什么好气的？一有人吵架，吵架就是错。你们听过这句话？吵架就是错。因为华人是以和为贵，我们就要大家都和睦，和平共处。所以你有什么话不要讲出来，你自己去处理。所以我们在整个成长的过程里面，你生气的时候，妈妈会不会说你生气啦？那没关系，没关系，来，你到房间去生气，然后气完了再出来吃饭。你妈有这样对你吗？啊，高兴啦，就把钱给气上。你的气啥？我比你更加气我，你就把钱给他气啥喂？你又不用赚钱，你给我气什么气？你会发现，你会发现我们成长的过程里面，我们的整个华人的社会不太了解情绪。所以如果你在一个群体的当中，你在生气就引起大家所有的人的紧张。可是西方的社会，它有真正基督教背景的社会不会这样，这真的很奇怪。在一个有基督教背景的社会里面，他觉得说每一个人在世界上他都会有一些情绪，所以你心情不好你就去发泄，别人不会觉得很奇怪。如果今天我们当中有一个人，然后说啊，这因为超烂，然后就用手打墙壁，然后墙壁打一个洞，其他都会不会紧张？我说哎呦好奇怪，这个好暴力哦，他等一下会打我，我们就开始有忧虑了，对不对？如果你们看那些美国的运动员，每一个都是身材超壮的跟熊一样，然后心情不好的时候，他就会去发泄，你会发现很奇怪，其他的队友都没感觉，都没关系。他们两个人可以看在场上打架，然后球赛结束以后握握手，我们不会这样做。我们场上打架结束的时候，喝大力麦照，力麦照，马上我绕兄弟来，你喝大力麦照，照完你我肚外丢。我们的情绪是很难化解的，所以如果一个人你要得罪他的话，你要小心，这一辈子你看到他，你都要离他远一点，因为君子报仇，三年不晚。就是这样子有健康吗？啊，君子报仇不是三年，三十年都不晚。我哪里有再往外独立一点？啊，我整不死你，我整你儿子，我整你孙子。你有没有看见，我们的情绪因为压抑，所以就累积。所以我们人与人之间不知道怎么甜蜜嘛？怎么甜蜜？其实怎么样才会最甜蜜？就是现在我对你不爽，把话讲开，讲完没事了，下一分钟两个人还是好朋友，这样才会甜蜜。所以你记得王建民，他有一次他投一场球对国民队，那场球真的是投得超赞的，投到第九局了，然后后来莫名其妙被人家打一支全垒打，又入睡的那个画面带到他。王建民平常是扑克脸都没有表情的，他第一场在洋基队投的第一场，他投那场胜投，下场的时候所有观众都在欢呼，哦，这个菜鸟今天第一场上场投就投得很棒很棒。他下去的时候，他说我都没有听到观众，因为我只是想说，哎，我就专心的投球。所以他走下去休息室的时候，他完全没有听到观众的欢呼。后来第二天，那个队友有跟他讲说，你下次不可以这样，哦，你人家欢呼，你要把帽子拿起来跟大家挥挥手。他说啊，对不起，我都没有听到。所以大家就知道说，哦，王建民这个东方人跟西方人不太一样，他的情绪都是压在里面的，哦，他在想什么都没有人知道。可是那场球他真的是受不了，投到第九局。多棒的一场比赛，但是被打一次全垒打输掉。回到球员休息室，拿手套丢墙壁，把那个画面被照到，
啊，在王建民那时候最红的时候，常常重播这个画面，啊，很生气，对不对？对老外来讲，这样才健康嘛，是不是？你很生气，你投了那么好的一场比赛，最后功亏一篑，你会不会有感觉？会不会有情绪？一定会嘛，超不爽的嘛，干嘛这样子？气谁？也不是气对方，气可能就是气自己嘛，气自己说啊，怎么会有一个石头，对不对？可你会不会因为这样子，然后就雇一个枪手把那个把拳击打的把他暗杀掉？有人这样做吗？太没品了吧！不会这样做嘛？所以你会不会生气？会生气。所以你的生气表达出来，老外觉得这是好事，这是好事。可是华人的标准是什么？哎，修养没搞啦。我们就觉得一个好的基督徒，就算被打拳击打，还是要深呼吸，沉住气。然后记者问你说：“刚才被打拳击打，你有什么感觉？”你要说：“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出于耶和华的，我就默然不语。”你知道圣经有这样的一个人，知道吗？你知道这人是谁？约伯。约伯遇到一大堆狗屁倒灶的鸟事，约伯遇到一大堆无辜的事情，超不爽的。但约伯说：“不可以讲，不可以讲。”所以在约伯记第一章结束的时候，约伯讲这句话，他的儿子死光光，财产被人家拿走，反正有够倒霉的就对了。约伯说：“我是敬畏上帝的人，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若是出于耶和华，我就默然不语。”哦，可能后面应该加一个阿门的，那个比较对吧？天哪，你觉得上帝喜欢我们他造的人是这样的样子吗？不喜欢。如果上帝觉得太赞了，这样真的太棒了，那约伯记一章就可以结束了。那请问约伯记第二章开始在干嘛？就约伯开始动一点啊，嘴巴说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是耶和华，可是心里面有没有感觉？有，他心里面就开始在不爽了，开始在酝酿了。这时候有一个水灰斗笠靠近他，然后开始谁谁亮，是谁？他老婆。他老婆说：“你都不讲话，你是死人啊！你都没有情绪啊！你以为你是属灵哦？你到现在你还觉得你是超属灵的人吗？”然后约伯就发飙了，约伯就爆炸了啊！所以太太的功能是什么？太太的功能就是负责点代打。啊，开玩笑的啊！所以约伯到后来，神就让他没有说出来。你要把你真正的感觉你要说出来。好，约伯的朋友也很好笑，我觉得古代的人是怎样啊，真的比我们还压抑。他朋友就来跟他讲说：“你要敬畏神，这件事一定有神的美意。”好，不是他不以为的对了，讲一大堆，讲越讲约伯越火大，他们都不懂得怎么安慰别人的啊。然后讲到后来，就约伯就把他心里面的情绪全部都丢出来，所以这是上帝在让约伯有一个成长。所以亲爱的朋友，你知道亲子关系、亲密关系，上帝觉得约伯是一个很棒的基督徒，但是上帝觉得真正很棒的基督徒就是高兴也说出来，不高兴也说出来。因为上帝要的是亲密的关系，上帝要跟你很好，好朋友就是什么都可以讲，你不跟别人讲你会跟他讲，这叫做好朋友。上帝希望他跟约伯是这种关系，上帝不是要看到约伯很标准，如果标准的话，约伯讲这句话真的是经典哦，赏赐是耶和华，收取是耶和华，反正呢神掌权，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主啊，是你有你的美意，我都不会生气，我也不会难过，我也不会哭，我只会笑，因为常常喜乐不住祷告。你觉得这样上帝会满意吗？一个人每天都在笑，你每天看他都在笑，都在笑，你一定会知道这个人是啼笑。每天在笑，这叫做喜乐吗？不是。真正的喜乐会不会有流眼泪的时候？会。会不会有挫折的时候？会不会有难过的时候？会。你以为你长得很帅就不会哭吗？女生你以为你很辣，心情就都不会不好吗？这跟那个一点关系都没有。只要是人活在世界上就会有情绪。现在问题是你所有的情绪谁应该最了解？谁？你的家人嘛，你的家人嘛，兄弟姐妹、父母嘛，父母应该最了解我们的情绪，而且父母应该要引导我们的情绪，因为我们是青少年，我们对这个世界不是很了解，
我们还刚刚脱离了小孩子的阶段，我们现在准备往18岁迈进，我们准备要变成一个大人，所以在这个过程叫做登短廊，我们正在转，转得很晕的时候，这时候就有很多莫名其妙的情绪，谁应该最了解我们？可是我请问大家，你觉得你的父母有很了解你吗？哎，你们很有智慧，你当你千万不要讲话，哎，这时候一定要保持沉默，对不对？好，我可以告诉你，你的父母基本上很难了解你，你知道为什么吗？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如果他会了解你的话，他需要有一个了解人的经验。你爸妈如果要了解你的话，他像你这么大的时候，他需不需要被了解？你听得懂吗？你爸爸妈妈如果要了解你青少年的心情，请问他自己像你这么大的时候，他需不需要被你的阿公阿妈了解？需不需要？需要嘛。如果他像你这么大的时候，阿公阿妈也从来没有了解他，现在他会不会了解你？他也不太会了解你嘛，因为他没有这个经验嘛。第二件事情就是，他也许当年还曾经记得青少年的感觉，但现在他已经几岁了？你爸妈已经差不多40岁了，所以这时候他还记得以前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吗？他忘记了，所以他大概就不太知道怎么了解你。更何况当年他像你这么大，他那时候有手机吗？他那时候有3C产品吗？他那时候有网络吗？所以你要谅解你爸妈，这样听得懂吗？第一个，因为当年阿公阿妈也没有很了解他们，因为以前的时代谁在了解谁啊，活下去都不容易了，还谁了解谁呢？第二个，你爸妈他就算跟你这么大的时候，他也没有你现在的处境，所以下次你妈跟你讲说不要再打电动了，不要再上网了，你不要那么不爽，因为你爸妈他没有像你这个年纪，他小时候没有你现在的玩具，他不知道上网有多爽，他不知道打电动有多好玩，这样听得懂吗？哦，你要了解说你现在的这种感觉他是不知道的，他不了解你，他不是要跟你作对。所以我们发现人很需要被了解，所以在你这个年纪，你的朋友几乎就是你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事，因为朋友会互相了解，因为你们生活在同一个时代，讲一样的语言，有同样的思想，所以通常在这个年纪爸妈会退到第二位。但是你要学会怎么样跟你爸妈维持好的关系，因为朋友都会毕业 ，OK？ 朋友都会不见。你跟你朋友很开心去上 KTV， 出去打球，出去玩，出去逛街。请问到最后到了晚上坐鸟兽散以后，你要回哪里？你要回家。所以请问各位同学，你要不要搞定你爸爸妈妈？如果你不把你爸妈搞定的话，你每天都要回家，我请问你怎么回？每天到家门口，奉耶稣的名洁净，我现在要进去属灵征战。最大的敌人，耶稣你说的真对，耶稣说敌人在哪里？在家里。所以现在我要进去了，耶稣你与我同在，让我说当说的话，让我不要得罪他，当然不要激怒我，阿们，走进去。天哪，我当然知道现在朋友对你们最重要，可是我想提醒大家，朋友到最后你也不会回他家，他也不会回你家， OK OK。 你妈妈要骂你的时候，你也不能 call 你朋友来说我不好被打骂，你来把他捅起来，没有这种事情， OK。 你妈妈要骂你的时候就等一下我打电话闹人来一下，他说我没心情听你念，你要念你念他，有这种事情吗？没有这种事情。你朋友也不想来给你妈念，因为他自己有他妈妈念他，这样听得懂吗？每个人家里面都有自己的爸妈会念他的，所以你一定要学会怎么样跟你爸妈建立好的关系，你一定要学会，因为真正的亲密关系它是跟着你一辈子，你现在不把你爸妈搞定，你到60岁的时候你爸妈还把你当小孩还在念你，所以你一定要学会，你要学会怎么跟你的父母亲沟通，你要学会去了解你的父母，而了解你的父母最重要的事情，你要先明白一件事情，就是父母的那个年代，他们几乎都没有这样的观念，就是亲密关系就是允许你的情感，允许你的感受表达出来，他们几乎都没有这种观念。因为华人不是上帝养大的，华人是谁养大的？华人是皇帝养大的。
皇帝养大的跟上帝养大的差很远。上帝养大的就是希望你当你自己，你有什么尽量讲出来。上帝养大的就是这样，你跟上帝一样蛮有能力蛮有荣耀，你是神的儿女，你有神的形象，这是上帝养的。上帝养的就是你尽情发挥，皇帝养的就是你们都给我闭嘴。你知道中国古代皇帝出来的时候你可以看他吗？你可以叫他签名吗？别傻了，皇帝出来的时候所有的人给我趴下跪下，我红万岁万岁万万岁，都是这样子，全部都在喊口号啊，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啊，都喊喊这种口号式的。然后呢就会有人出来威武啊，然后写严肃，所有人都跪着啊，没有人敢得罪皇帝。因为如果你得罪皇帝的话，不是死你一个，是死谁？什么全家而已，九族。不是九族文化村啊，原住民，关原住民什么事啊？不是啦，是凡是跟你沾亲带故，跟你有亲家关联，亲家我沾哦，叔叔伯伯阿姨婶婶姑姑姥姥，所有的有的没的，皇帝全部杀光。为什么？因为杀光皇帝才睡得着啊，因为没有人会为你报仇啊，懂吗？所有会为你报仇的，包括你的同学朋友，只要认识你的，皇帝一律杀光光，就再也没有人为你报仇了，皇帝晚上就很好睡了。所以皇帝的思维，这是他最大，你们都叫做死老百姓。亲爱的朋友，我们都是皇帝养大的。你其实你们的年纪真的很难想象，在过去所谓的白色恐怖，你们现在都知道国民党民进党这些恩恩怨怨，这些都是从威权时代来的，就是当年继续带着皇帝的思想，什么民主民主，什么民主制度，说骗人的，民主民主就是把人民放在锅子里面煮，那叫做民主。谁管你啊？谁在乎你啊？他们只在乎他的特权，他只在乎他自己，这叫做皇帝。所以当我们被皇帝养大以后，这些父母他不懂得怎么跟孩子沟通，这一点是我今天讲的第一个重点，就是你必须明白你爸妈是从什么时代出来的，你必须要明白你现在所懂的你爸妈不懂。我们现在大家接受很多很多新的观念，我们也接受了更合乎圣经的观念，就是情绪应该要表达出来，亲密关系是允许冲突的。真正的亲密关系就是你有什么东西你都可以讲，但是过去你的父母他们没有这样的观念，所以你要学会慢慢的跟你的父母沟通。什么叫做甜蜜？看到爸爸妈妈就爸爸妈妈抱一下，也是爱你，我也爱你哦，你觉得这样叫做甜蜜吗？然后你教你朋友，嘘，不要让我妈妈知道，我教你朋友不可以让他知道我在我的戏啊，你觉得这是甜蜜吗？甜蜜不是表面的，甜蜜就是你必须要学会，你必须要学会跟你爸妈建立起一个好的关系。那万一也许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很多的所谓的单亲家庭，或者很多的爸妈都不清醒的，什么叫不清醒？有些爸爸每天都在喝酒的，有些爸妈是没有功能的。如果你的情况是这样子的话呢，那么你也要学会，你要学会开始到你们这个年纪了，你要开始去整理你跟你爸爸妈妈之间发生了什么事，你要学会在心里面跟你爸妈如何相处。所以如果你的爸妈是可以沟通的，你就好好的跟他们沟通。如果你自己觉得我爸妈是我很难跟他们沟通的，你至少心里面要把很多不满，要把很多的情绪你要放下来。所以当你想到爸妈的时候，你必须充满的是感谢，这就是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因为如果你现在不处理你跟你爸妈之间的问题的话，你知道人哈，你怎么知道你要怎么选男朋友选女朋友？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们现在慢慢将来长大，要一个男朋友一个女朋友，世界上这么多男的女的，为什么你会对这个人特别有好感？为什么不是对乙有好感，为什么对甲有好感？请问是受谁的影响？受你的家的影响。这个是我们在做这方面的研究，我们常常在做婚姻辅导做感情的时候我们所看见的。如果一个人从小到大爸爸疼他妈妈疼他，好，比如说好，我女儿好了，我女儿现在去香港读书，然后从小爸爸常常抱他，常常跟他讲哇你好棒哦，他就带着这个从小跟爸妈相处的经验，他有一个安全感，他知道说不管他走到天涯海角走到哪里去，爸妈都很关心他都很爱他。请问这时候他一个人跑到国外去读书了，
她需不需要赶快找一个男朋友？需不需要？她不需要，因为她的情绪存款，她的心里面好像有一个银行，她的心里面那个情绪存款很够。所以她到国外去的时候呢，她不会很希望可不可以找到一个男生来抱我，这是很奇怪的事。所以如果你的从小父母亲给你很多爱的言语，给你很多爱的肢体，给你很多爱的保证，你的银行的情绪存款就很够很够，所以不管你走到哪里去你都够用。然后会等到你真正成熟有判断力，你知道你要选择怎样的对象，你才开始交一个男朋友女朋友。你们看到那种翘课的，在篮球场游荡的，晚上去夜市逛街的，那些爸妈不管的，很快就交男朋友交女朋友了。你们现在懂了吗？为什么他那么快就要交男朋友女朋友？因为他的爸爸妈妈没有功能，因为他的父母亲根本没有发挥功能。他回家应该要听到父母亲安慰他的话，鼓励他的话，他要跟他父母亲分享很多东西，他爸妈根本没有时间管他。父母亲不是不好，而是太忙。包括我们在台北，我们在我们的教会做这个弱势安心，台北市哦，不是台北县哦，台北市哦，那已经是算是经济，已经是台湾整个经济算比较好的地方了。我们还是有很多的家庭，那些孩子回家是一套制服穿一整个礼拜，没有洗，没有刷牙，没有洗澡，你都没办法想象。台北市哎，我的教会在文山区哎，那是军工教区哎，连那样的地区都还有很多很多的孩子，他回家以后爸妈完全没有功能。所以后来我们教会做弱势安心，然后呢把这些人下课以后带到我们的教会来，然后我们教会花钱聘一个老师去照顾他。这老师除了帮他看功课之外，还要教他刷牙啊，还要告诉他你要洗澡，还要帮他洗衣服。为什么？因为这些父母亲都没有功能。请问这种人回到家以后，爸妈都不理他，就自己看电视，自己想办法，功课也没写，数学也不会，国文也不会，字也没有写，就是超环保，就是所有的课本学习我帮给老师，因为都是新的这样。那请问这样的人长大以后，他会很想交一个男朋友女朋友，会不会？一定会嘛，从小都从来没有人关心我嘛，我现在长大了以后，我会很希望赶快有一个女朋友，我想不想赶快有一个男朋友？超想。所以国小五年级六年级就开始交男朋友，就开始交女朋友，甚至还有那些未婚怀孕。你看过新闻写说女生怀孕都还以为自己大肚子都不知道，然后去上厕所，哎呦怎么今天跑出来一个奇怪的东西，跑出一个小 baby 来，怎么有这种事情？很夸张对不对？你们在这里不会有人这种没有这种基本的观念吧？如果你怀孕的话你自己应该会知道吧，你能想象有人怀孕都不知道吗？为什么这样？很简单，他的家庭完全没有发挥功能。在教会里面我们也遇过这样的人，我就记得以前小时候就有一个女生有点跑去找我妈妈，一边跑一边哭，师母我快死了，我快死了，你要为我祷告。哦，就在那边哭，一直哭，妈说怎么了，我流好多血，我要死了。然后妈妈说好，来，就把她带到厕所里面去。我说旁边不知道怎么回事，我妹妹说怎么了，我妹妹说没有啦，她应该是生理期来啦，她不知道她的生理期来了啊，会流很多血，就她吓到了。所以这样的家庭很明显，她的父母亲没有功能，她的父母亲是没有功能，所以没有人告诉她，女孩子到了长大，到了某一个阶段，你要变成大人了。所以会开始，你的生理会告诉你，你已经是大人了。没有人告诉他，所以他吓死了。他想莫名其妙，我怎么会流血呢？好，那如果男生是这样的话，如果男生连流很多血的话，我现在告诉你，那叫做痔疮 ，OK？ 好，不是生理期，好吗？好。你以为这是古代的事情吗？我女儿现在高一，好，我女儿高一，她现在读一个台北的一个学校。然后呢，他们老师为了表示亲民，啊，表示他跟学生很好，他就跟学生讲说：“不要叫我老师，什么时代了？你们直接叫我的名字啊，他叫叉叉宽，就是长宽高的宽啊，你们叫我阿宽，不然就叫我宽宽啊。”他想打破界限，啊，后现代思维啊，明白电话上面老师啊，所以呢，你们直接叫我的名字就好了。好，结果呢，
学习开始没多久，因为高一嘛，刚刚大家刚刚开学进去，有天老师就说，各位同学，虽然我是很关心你们没错，但是你们可以叫我宽宽，但是请不要在半夜一点的时候传简讯，然后写一些奇怪的话。老师说，到底是谁？昨天晚上搞死我了！举手，昨天晚上谁一点传简讯给我？你有没有 sense 啊？半夜一点，手机啊，然后我已经睡了。老师，我老婆直接把我的手机拿起来，看完以后过十秒钟，直接把我从床上踹下去。你给我起来讲清楚啊！你给我起来，这怎么回事？我说睡觉，我说是怎样啊？什么意思？啊，很难解释。学生啊，学生，你还想跟我狡辩？简讯写什么？宽宽，人家那个没有来，怎么办？傻了，哇咧！在座的男生女生，你们都听得懂这句话吧？人家那个没有来，代表什么？就代表怀孕嘛。他就傻了，他说：“学生，都已经事情已经发生到这种地步了，还想凹我说学生？”他说：“真的是学生啦，学生会传这种东西给你，真的啦，我对学生很好，好到人家肚子都大了啊，没有了，真的没有了，你再给我狡辩，好，不然马上打电话回去，反正他刚刚传来，你马上回电话给他。”他太太马上打电话回去，他想说你自己跟他澄清啊，他就开始，可是那个电话一讲出去以后，完全不是他所想象的啊。在座的男生，如果你是宽宽老师，你希望你老婆打电话给学生，打电话起来，请问第一句话怎么说？啊？你叫老婆打电话去跟他澄清嘛，对不对？他就打电话回去，喂，然后再来呢，应该怎么说？对嘛？喂，请问你哪位？你是不是传错简讯了？现在一点哦，你刚刚传简讯，请问你可以告诉我你是谁吗？是不是应该诸如此类的话，对不对？好，可是呢，那天的画面是什么？喂，你要不要脸啊？你做这种事情啊？你干嘛诱拐人家的先生啊？他就开始大发飙骂，然后对那个手机对方就传来哭的声音，开始哭，哭。有脸哭，敢做这种事就不要哭，然后啊骂完说：“你不要在我身边肉，就挂断。”你要什么话可以讲？客户老说：“我没有话可以讲，我完全没有话可以讲，被我抓到了。”他说：“不是这样。”就他说：“还我昨暝到末晚归眠，整个晚上没睡觉，气死了。到底是谁传送简讯？”后面一个女生：“老师，对不起，下次不要也传吧。”你那个没有来，不应该告诉男生，你到底懂不懂啊？来了没有啦？今天早上来了，哇，那我告诉你了。那我就问我女儿，我女儿讲这个是因为老师讲给全班听，她就说你进门不要在半夜一两点，好不好？老师很关心你们，可是真的拜托拜托，不要半夜一两点，而且不要传这种超暧昧的这种简讯，会害死的。那我就问我女儿一件事，我说。但我觉得很怪啊，你一个高中生了，你传给你的男老师说你那个没有来，有就是真的是超怪的，这是很不寻常。我女儿讲一件事，她说爸爸，不是每一个人家里面的爸妈都会关心这种事，所以我就很难过，我觉得啊，对不懂。这个社会上有很多的家庭是没有功能的，直到现在。我相信当整个社会上也有很多是父母亲他们因为种种因素而分开了，而留下一个在中间很辛苦的小孩。为什么我要告诉你们这些东西？因为我觉得你们一定要学会，你们一定必须跟你的父母亲要建立好的关系。建立好的关系有两种，一种就是说他们还在，你们真的可以有好关系。第二个是万一你自己觉得你的父母亲是没有功能的父母亲，或者你的父母亲根本就已经分开了，或者是你根本就是一个孤儿诸如此类的啊，那么你还是要跟他们维持好的关系，就是你必须在心理上，你必须要经过这些辅导，经过教会的，教会像一个大家庭一样，经过教会的帮助，
让你知道怎么看待你成长的过程。我可以举一个例子，我们家有一个人，他是怎么样，他妈妈是人家的小三，他是一个私生子。你听得懂什么叫私生子吗？逃生啦，就是是偷偷生下来的，是他爸爸不是跟人家有正式的婚姻关系，然后他妈妈是介入人家的婚姻就把他生下来。请问这个孩子衰不衰？很衰啊，因为不是他的错啊。那请问他怎么跟他爸维持好关系？他没办法跟他爸维持好关系啊，因为他爸爸并没有离婚啊，他爸爸还是在另外一个家庭当爸爸，懂吗？他爸爸来他家当爸爸是兼差的，这样听懂吗？啊，是打工的，懂吗？啊，就是他说他生日的时候，他爸就快闪族拿一个蛋糕，然后就哎生日快乐，好拜拜，爸爸要走了，咻超人就走了。这样，他从小恨透他爸爸，他非常恨，他觉得为什么你们大人这么不负责任？他对他妈妈也很有情绪，他觉得你怎么做这种事情？可是渐渐的，他长大以后，等他认识上帝以后，他学会一件事，就是人会错，神不会错。所以他还是相信，虽然爸爸妈妈做了错的事情，但是妈妈当年会这样子，也是因为妈妈的情感很空虚。所以妈妈做错事了，但神会原谅他；爸爸做错事了，神会原谅他。他在那边气爸爸恨妈妈，受伤的是谁？是他自己。所以他就要学会，他要学会跟爸爸妈妈要有好的关系。所以虽然他的爸爸已经不在他的家里面，虽然他的妈妈会做这种事情，使妈妈的心理其实也情绪也不是很健康，但是他长大了，他就要学会了，他要了解妈妈会做这些事情也有妈妈的苦衷。妈妈这样做绝对是错，可是错了就把他枪毙吗？不是，错了那由上帝来原谅他。他为妈妈祷告，希望妈妈能够越来越刚强，希望妈妈承认过去的错误，也希望爸爸以后不要再这样做了，也希望爸爸能够认罪悔改。这就是跟爸妈和好。虽然他不会跟他爸爸住在一起，可是他心理上他要原谅他的爸爸。因为如果他现在不原谅他的爸爸的话，他带着一个愤怒的情绪，他将来结婚，他将来自己当爸爸的时候，他就会有产生很多很多混乱错乱的感觉在他的里面。所以他必须跟他的爸妈要和好。那所以在座的朋友们，你们要学会一件事，就是你需要跟你的爸妈要和好。因为你现在不跟他和好，将来你在选择对象的时候，你在选男朋友女朋友的时候，你非常非常可能会选错人，你非常可能会爱错人。爱上什么人？流行歌都有写啊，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这个不回家你们爱上他，因为不回家在外面流浪好帅哦，因为你从小到大没有一个健康的形象，所以你爱上一个流浪的人，觉得这样子好浪漫。因为从来没有人帮助你，让你知道你怎么样去爱一个人，从来没有人好好的教你啊。或者是不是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就是爱上一个不该爱的人，对吧？流行歌都写给我们看了嘛，爱上一个不该爱的人，人家都已经结婚了，你爱上他，为什么？因为你就喜欢稳重的男人。为什么？因为你从小可能缺乏父爱，你渴望一个稳重的男人。所以如果你没有去处理你跟你爸妈的关系的话，可能你自己将来结婚都会出差错的。因为上帝创造人，不是让人从石头蹦出来，也不是让人坐太空船来。上帝让你来到世界上，是透过爸爸妈妈把你养大。所以爸爸妈妈有一个责任，爸爸妈妈要负责告诉你你的特质、你的优点，爸妈要告诉你你的价值在哪里，这就是爸妈要做的事情。可是爸妈常常失职，因为我们的整个社会告诉你你的价值在哪里，你的价值就是你要赢过别人。我们从小都是比较竞争，好可怕，我们的社会环境就是这样。所以今天你到现在还是一样啊，到学校去以后大家不是应该快快乐乐的吗？可是为什么不快乐？因为要考试，因为有分数，因为一考试以后就发现只有第一名、只有班长、只有优秀的人被肯定，其他的人都被否定。那我因为从纽西兰回来，我女儿就没办法回来读台湾的学校，因为她没有读台湾的国中，
所以我们只能去读私立的一个高职。然后我读了以后呢，我女儿这学期，她读了一个学期，这学期我叫她休学了，啊，因为我真的是受不了，因为她去读书，她已经五年，我们出去宣教四年，回来台湾一年，她已经五年都没有读中文了，她五年没有在台湾上学了，然后我就把她送进一个私立的，我还很贵，一个月五万多，一个学期五万多块，好贵啊，然后送进去，就她第一次断考，就上学期的事情。他第一次断考竟然给我考第六名，我说小姐现在是怎样啊，你已经五年没有读中文了，你什么都不会还考第六名，这学校到底有多烂啊。他说爸爸，其实我们老师一开始就有跟我们讲，我们老师开学的时候就说，各位同学清醒一点啊，你们已经高中了啊，你们要搞清楚，你读这个学校就是你人生最大的羞耻，搞清楚了没？如果今天你读的是建中北一女，老师绝对不会这样讲。可是请你自己搞清楚，你现在读的是一个什么学校？他只没有讲烂学校而已。如果你们到现在还搞不清楚你们读的是什么学校，你们就没救了。你们至少清醒一下，知道你现在读的是什么学校，然后认真一点哦，脱离这种学校的水准，那你的人生还有救。我女儿因为几年，我们前面几年在纽西兰宣教接受的是基督教的教育，不会用这种方法讲话的。我女儿问我说，爸爸，那个老师为什么要这样讲话？说你听不出来他在鼓励你们吗？好奇怪哦。我说这叫做激将法，懂吗？我说好。他说我很想跟老师说，老师那你怎么没有去教建中跟北一女，你来教我们学校是不是也是你人生最大的失败？我说还好你没有讲啊，不会啊，不然家长被约谈。好，然后我就说哇，你，我就说哎，请问一下你怎么有办法考到第六名？他说因为同学上课都在睡觉，我没有睡觉，所以我第六名。了不起。第二次断考，他说爸爸，我这次应该不会考很好，因为我觉得越教越难，越教越难，我完全跟不上进度。我说没关系啦，我说爸爸没有这个部分我没有要求你，功课不重要，你快乐比较重要。对，然后他回来说爸爸完蛋了。我怎么了？这次断考第四名。啊，大家一起摆烂，你已经考上来第四名。我原来想说不要念了，我说不要念不要念不要念，我说上课大家都在滑手机。我说你们问你同学啊，你这学校到底怎么回事啊？因为我也是搞不清楚状况啊，就是我朋友介绍我说，反正我就有个学校让我女儿念就去了。他说我有问同学啊，我说同学怎么回答？同学就说啊，你国外回来都不知道哦，我们从国中开始就这样子啦，就是比较厉害的将来有要读书的就坐前面啊，然后那些剪分叉的聊天的传纸条的弹吉他的就坐后面啦，然后上课的时候就反正睡觉上面后半段就都在睡觉啊，就过自己的生活啊，啊前半段的就认真听老师讲话啊，然后以后呢那些前半段的人呢，他们就去读一种学校叫做公立学校啊，他们现在有钱去补习，将来就读公立学校啊，后面那些没有钱去补习的很糟糕的没有学校念就会来读私立学校啊。你现在听得懂我们的教育问题出在哪里了吗？在国外私立学校是给好的学校，都是私立学校，就是你想要最好的资源，对不起，请你自己花钱，纳税人缴的钱。国家开的公立学校是给谁读的？是给那些没有钱的人，国家让他有学校念的。可是台湾现在的教育制度变成厉害的人功课很好的全部都去跑什么建中北一女公立学校啊，那些没钱补习功课烂得不得了的，上课听不懂都在睡觉挤痘痘剪分叉的那些人呢，他都没有学校念，然后呢只好送去私立学校，然后贵的要死，他家已经很穷了还把他送去念私立学校。我女儿讲给我听我就吓死了，我说啊，怎么跟我以前的学校制度不一样？他说反正总而言之，我同学就跟我讲说啊，就说我们从国中开始就已经注定你高中会去两种完全不同的学校。我女儿问他说啊，我们学校是哪一种学校？他说刘琴你在问什么啊，你已经来了一个月了你不知道吗？我们学校就是那些剪分叉弹吉他挤痘痘的人还有睡觉在那里的学校啊，像我们的学校中在滑手机睡觉。你说啊，这样我就懂了。他说爸爸，我真的可不可以不要再念了，我的耳朵快烂掉了，因为全班不管男生女生上课
一律在讲脏话，讲脏话就是发语词，发语词你懂吗？发语词就是你要讲一句话以前，你必须先讲这句话，后面的话才讲得出来，这叫做发语词。然后讲脏话是语助词，什么叫语助词？就是你讲一段话以后，你必须讲这句话，意思才会完整，这叫做语助词。我说我耳朵快烂掉了。上课下课，然后我们班说耶，放假了，走吧，我们今天去喝酒。才高中生哎，啊，下课臭死了，下课全部集体去抽烟。请问快乐吗？有没有快乐？说哇，超快乐的，哇，超快乐的啦，哦，这次月考考超好的，怎么样？来我们家看看叶片吧，你会这样吗？不会的，所有的偏差行为都来自于不快乐，懂吗？绝对不会有个人说耶，年终奖金领200,000，超赞的，今晚去嫖妓，不会有这种人的。所有的这些抽烟喝酒这些放纵的行为，都是因为他不快乐，他不快乐。所以如果你会沉迷在打电动，你会不想读书，只想上网，原因很简单，不是你笨，是因为你不快乐。因为这件事情你不喜欢做，因为你不快乐。所以我就发现我们的整个教育制度让我们不断的在比较的里面，所以当你放在比较的当中，你的自我形象就开始扭曲。这时候谁应该保护你？父母。父母应该告诉你不要用分数看你的价值。可是很遗憾，我们的整个社会的游戏规则就是这样。所以我女儿跟我讲一个悲惨的故事，她不是考第六名吗？她说我们全班最惨的是第七名。我说为什么？因为她妈妈说她的成绩太烂了。她妈妈说她如果没有考前五名的话，他妈妈就不跟他讲话了。我说：“哎呀，妈妈都是用这一招了，这叫做威胁啦。妈妈只会，妈妈只会用两招，一招威胁，一招利诱。呵，大力给他磕靠背，你给他气胯埋，好，这叫做威胁。利诱，这次考好一点哦，妈妈买脚踏车给你哦。啊，就是从小就是这样子，不是威胁就是利诱。”他说，他如果没有考前五名，他妈不跟他讲话。我说：“啊，妈妈是随便讲。”他说：“真的，因为老师已经安排这个同学去辅导室跟辅导老师约谈。”他已经快得忧郁症，因为他妈真的不理他，他妈来真的，他妈来狠的。我说为什么要这样？他说因为他们家的那些表哥表姐都超聪明的，他们都是什么医学院。他当年考上这学校，他妈妈已经觉得在家人面前完全没面子。他想至少不管多烂的学校，我至少可以避开学校，算我女儿第三名，这样听得懂吗？好，我至少可以把好的东西拿出来讲，我不要讲哪个学校，至少我有第三名可以讲。你读一个很烂的学校，我就不敢讲了。你要六考前五名，你是要我怎么活下去啊？而且我还是单亲，我跟你爸离婚，到时候人家讲说，那就是没有老爸了，那老母跟你一个人没法度了，你这样子叫我怎么活下去？你听了难不难过？很难过啊！你大人的事，你干嘛扯小孩？那小孩多无辜。所以我女儿上学期休学的时候，上学期末就寒假以前休学的时候，她也做一件事。他把他的压岁钱，去年过年的压岁钱，全部跟那个同学借了他的那个学生证，然后帮他加值，然后回去跟他给他，他说：“啊，你学生证借我，然后借他，然后回去就跟他写张卡片，说答应我，你一定要用这里面的钱去吃饭。”为什么？我女儿也是够笨的，一整个学期下来，学期末在跟我讲说：“爸爸，我那个同学中午都没吃饭。”我说：“你怎么现在才发现？”因为每次我吃饭，他从旁边看。我说你怎么不吃？他说我减肥。他说哪有人减肥每天都不吃的？后来问他，终于跟我讲实话。他说我没钱吃饭。你说没有钱，你爸妈没有给你钱吗？我爸妈离婚啊，然后那个法院就说是我爸爸要负责给我生活费，可是我爸就没有赚钱，所以他就每个月给我1000块，每个月给他1000块，还要坐车。他怎么有钱吃饭？他没有钱吃饭。他只能跟他说他在减肥，因为我真的是很难过很难过。他说其实他很认真，他一直说他将来一定要努力，他一定要出头天。他说可是他连饭都没得吃。我说女儿啊，你知道这种事情你都不采取任何的举动吗？所以他后来就把他的去年的压岁钱拿去加值给这同学。他说你答应我。他说我不可以拿你钱。说不管，你答应我，你一定要吃饭，你不可以不吃饭。你说你将来要很努力，你连饭都没有吃，你将来怎么努力？你将来如果以后你一定会成功的，你这么努力，
你成功了以后，你再去帮助别人。亲爱的同学，我讲这么多是要让你们明白说，我们的整个社会的游戏规则会让人一直在比较，一直在竞争。可是这样子，我们常常自我形象是扭曲的。今天你参加这个营会，我们都是基督徒，你在上帝的眼中，上帝对你的看法跟世界对你的看法一样吗？不一样。世界觉得你成绩不够优秀你就没用了，你觉得上帝会这样想吗？不会。上帝造每一个人都给你有一个独特的能力，所以你必须用上帝的看法来看你自己。这是我们今天下午要谈到的你的恩赐，我们下午再讲。那我先赶快回来讲，我们把早上的话题结束。所以你必须要做一件事，就是如果你觉得你爸妈不了解你的话，我觉得你要理解他们，你必须理解他们，因为他们自己也没有被了解过，他们自己也在很大的压力。你知道父母亲当上帝造人就是这样子，很奇妙哦。当你到了青少年期的时候，你要变成大人，你要有自己的想法，你最好常常会跟他作对，因为你觉得我不要再听你的，我要照我自己的意思。你知道你在这个青少年期的时候，你知道你爸妈在什么期吗？更年期。妈妈正在更年期，所以妈妈会碎碎念。好，不然拖鞋没放好，碗没有洗，书包都你看的房间都不整理，那就从头发开始念到你的脚底，因为妈妈正在更年期。爸爸在什么期？爸爸在中年危机，好吗？40-50岁的男人，事业上好像已经差不多这样了，可是不满足，而是在怀疑我的人生的价值在哪里。父母亲自己根本就是在第二青少年阶段，你在第一青少年阶段，啪嚓就这样子冲撞。为什么上帝要这样设计？因为冲撞才会有能量，因为只有这样子冲撞，如果爸妈不是自己也在怀疑，你现在冲撞他，他根本就不理你。可是爸妈自己也在怀疑，他其实很需要你的冲撞。在他没有方向的时候，你带着现代的思潮去冲撞他，会帮助父母亲重新找到自己的定位。可是冲撞的过程很辛苦，而你在青少年期不稳的时候，父母亲他们自己也不稳，在跟你有很多的冲突，这个冲突也会帮助你加速你成为一个成人。因为你要知道，冲突过后关系还在，这句话很重要啊！来跟着讲一次：冲突过后关系还在，冲突过后关系还在。这就是你这个营会要努力的目标。不要因为跟你爸妈或者跟你身边有过冲突，从此以后大家就变仇人，不要这样。我们要学会一件事：冲突过后怎么样还有关系？因为你将来长大，你谈恋爱跟你女朋友会不会冲突？会不会？一定会嘛。女朋友跟男朋友会不会冲突？一定会嘛。当女朋友问男朋友说，你是不是不爱我了，其实他在干嘛？他在表达说你要对我好一点。可是男人听起来我是不爱你的，他什么感觉？被定罪嘛。对，任何一个女人问男人说，你女朋友问你说你是不爱我了，你听得会很高兴吗？耶，你怎么知道我真的不爱你嘞？你会这样想吗？不会嘛。他在讲的是不爱我，你就很生气嘛，对不对？你很生气说你会干嘛这样讲。可是女人讲这句话，她只是觉得她想要你爱她，她想要你关心她，她可能意思说你最近该带我去看电影吃个饭，她可能只是这个意思而已。可是男人听起来就觉得，天啊，你又敏感了，你又发作了啊，你别给我给阿克来啊。你又来了，每次都这样，然后就开始吵架。所以男生女生一定会吵架的，因为男生女生太不一样了，讲一句话两个人对这句话的感觉都不一样。所以当男女冲突的时候，如果你从小到大的经验是一冲突就完蛋了，那你以后怎么会有好的婚姻，怎么会有好的爱情，你怎么当好爸爸，怎么当好妈妈？所以你要学会一件事，冲突过后怎样？关系还在，甚至于冲突过后关系会更好，因为冲突过后你终于了解他真正的感觉，他真正的想法了。所以亲爱的朋友，你们到这个年纪，有时候男生跟女生吵架，男生跟男生单挑，我觉得放轻松一点，这就是一个过程，因为你在找自己。上帝造人真的很奇妙，从小到大你要跟爸爸妈妈黏在一起，
那连在一起为了什么？我最后讲这个，请你们就要很专心听哦。上帝设计我们连在一起的目的是什么？是分开。所以如果一个人从小到大跟爸爸妈妈连得很紧，他长大以后他吃饱了喝足了，他的情感得到满足了，他自然而然他就快乐地分开了。如果一个人从小到大跟爸爸妈妈的连结不够啊，跟爸爸妈妈的在一起的时间不够，这个人时间到了5岁了10岁了该去上学了，他分不开。所以为什么有些人上幼稚园的时候很快乐地去，为什么现在哭哭啼啼哭了1个礼拜了还在哭？很简单，如果这个人从小跟爸妈的关系很好，他得到很大的祝福，他该离开的时候他就会离开。他可能上学第一天第二天会哭，可是第三天第四天，因为他跟爸爸妈妈在一起的时候他很快乐，他知道怎么跟人家在一起，所以呢他会把这个经验 copy 然后贴到幼稚园，跟别的小朋友也开始在一起很好。如果他跟爸妈在一起的时候爸妈就很溺爱他，爸妈就以他为中心，这个人上了幼稚园他就变成土皇帝，他最大，那这个人就会把他跟爸妈的相处的关系带进幼稚园。然后他就如果他的爸妈让他很没有安全感，他突然间离开爸妈，他就会抓狂，他就哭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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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月，哭到爸妈把他领回去为止。所以神造人，你跟爸妈相连的目的是为了可以健康的分开。圣经上说一个人要结婚有一个前提，那人要怎么样才能够与妻子联合？要离开父母。那个离开不是叫你说赶快去身份证登记说把父母栏删变空白，不是那个意思哈、哦。也不是叫你赶快搬出去然后跟爸妈说从今天开始你不要再来找我了，不是这个意思。离开指的是心理上你真的独立了。你为什么可以离开？因为吃饱了，因为你跟你爸妈的关系够强壮，你就自然可以离开了，你就独立了。因为你离开爸妈，你一辈子都相信你爸妈是爱你的，你一辈子都带着你爸妈对你的肯定跟祝福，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结婚了，你就可以去交男朋友交女朋友了。如果你爸妈都让你没吃饱，该夸奖你该安慰你也都没有，从小也没有跟你讲肯定的话，那你出去外面以后你的人际关系你的亲密关系都会不好。所以我们要学会，你要先学会怎么做小孩，将来才会学会怎么当爸妈。我常常对青少年讲到，因为我像你们年纪的时候，我永远记得很多事情我都忘记，但我永远记得我告诉自己一句话，我说为什么大人都不关心青少年，为什么我在想什么大人一点都不在乎，将来我长大以后我要变成青少年的朋友，我要常常跟青少年讲话。这是我自己青少年的时候我对神立下的一个心愿，直到今天我已经50岁了，但我现在所有的讲道主要的讲道基本上都在对青少年，都在对年轻人在讲话，因为我记得我当年的感觉，因为我下定决心我要当年轻人的朋友。记住这个感觉，你今天也要记得你的感觉，将来长大以后你才会当好的爸妈。我的爸妈是很严厉的，我的爸妈是我爸爸从来不会拥抱我的，我爸妈的爱的语言就是打跟骂，就是高要求，就是责备。但我从那个背景出来，我就告诉我自己说，我将来长大了我不要做这种爸爸妈妈，我要当另外一种爸爸妈妈。我现在养4个小孩，我爸爸就会跟我讲说哎，他说小婷啊，真的很感谢神，看到你跟你的孩子互动觉得好棒。我就跟爸爸说谢谢，都是你教我的，对不对？怎么教？负面教材你教我，从小我从来不敢奢望骑在你的脖子上，我看到别人这样做我超羡慕的，我就下决心将来我当了爸爸，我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就让我的孩子骑在我的脖子上。所以小的时候我一跟孩子出去第一个动作就把他抱起来骑在我的脖子上，然后手抓着他们的手，让他在最高的点看最好的风景，闻最新鲜的空气，这是我的习惯。这习惯哪来的？谁教我的？爸爸教我的，用另外一个方式教我的。我有没有感谢我爸爸？我非常感谢他，所以我会的东西都是爸爸教我的，不是用正面方式教我就是用负面方式教我。我非常感谢，我从他们身上学到了很多很多。
对爸妈有恨吗？没有。有埋怨吗？没有。因为他已经把他最好的给我了，我只会感谢他。他不完美啊，就不会去要求他。所以要修补你跟你爸妈之间的关系，第一件事情是你要恢复你的健康的自我形象。你的自我形象，也许你爸妈没有给你，今天你来到教会，你来认识上帝，你要求上帝恢复你的形象。当你快乐了，你健康了，你就可以回去跟爸妈建立一个好的关系了。所以要学会跟爸妈沟通，学会把你的话在爸妈面前说出来。而当他们对你造成一些伤害的时候，上帝给你另外一个家，那个家就是教会，教会就是另外一个家。所以你可以把你的事情在这里彼此来分享，跟教会的长辈讲，然后呢得到了支持，再回去面对你爸爸妈妈。教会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教会最重要的功能就是帮助年轻人在这里得到爱，然后把爱带回家，跟爸妈恢复关系，这就是教会最重要的功能。教会就是让每一个来教会的年轻人来教会以后都得到家的滋润，然后呢带着医治回去面对自己的家，然后恢复跟爸妈的关系，而让爸妈也觉得我的孩子去教会以后好棒，现在跟我的关系很好。我们就为了这件事情而努力，因为如果你做到这件事情的话，你现在跟父母亲相连，然后你以后就会跟他分离，可是分离不是翻脸，然后跟爸妈分离以后，你将来就会有一份自己的爱情，就会有一个自己的家，人生就会非常的美好。千万不要想在工作上得到大家的肯定 ，OK？ 你的董事长说你太棒了，我一年给你500万，我给你1000万，他不是慈善机构哎，他为什么要给你500万？因为你帮他赚多少钱？你听得懂吗？老板一年给你500万，你只帮他赚300万，他会给你500吗？不会。如果老板说好了，我一年给你500万，那是因为你帮他赚多少？700、800、900、1000嘛，他才愿意付你500万嘛。世界上有这种笨蛋，你赚的他给你的比你赚的还少的吗？没有。所以哈，不要太花那么多精神在工作上 ，OK？ 你只要有健康的自我形象，在工作上你自然会有好表现，这是我们今天下午要谈的话题。可是永远要记得，生命中最优先的是你的家人，一定要记得，不管你的家人好跟不好，在教会里面圣经的教导，一定要孝顺父母，一定要看重家，一定要努力的去修补你跟家人之间的裂痕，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做的话，教会的长辈他们的责任就是帮助你们，让你们有办法回家，让你们到家门以前不需要先按手祷告接近祷告，也不需要面对祖先的咒诅，而是面对的是祝福，快快乐乐的进去，不管爸妈怎么对待你，你都够强壮，你都够坚强，你都够勇敢，你都能承担，因为你们都已经长大了 ，OK 吗？学会接受你爸妈，其实你爸妈在一个比你还混乱的时代长大，所以你要成为他的祝福，让你的父母以你为荣，也以你为乐。中国古代只要父母养孩子为荣，所以要让爸妈很有面子不够，要让爸妈跟你相处觉得快乐，而不是觉得荣耀而已。觉得荣耀你变成工具，觉得快乐你跟爸妈相处你会快乐，爸妈跟你相处他会快乐，人生才有意义，这才是上帝的心意。所以你要怎么样跟父母建立甜蜜的关系很重要，你要先恢复你的自我形象，不要被社会贴的标签，不要对现在别人对你的看法让你对自己的看法很沮丧。当你恢复了你的形象，当你快乐起来了，你就有能力跟你爸妈维持好的关系。你现在会对你爸妈很多的情绪，是因为你爸妈常常把社会的标准放在你的身上，那是因为没有人教导他 OK？ 好，那没关系，那也许我们教会另外安排一场，把你的爸妈找来，我们是在跟你的爸妈讲一些话，让你们可以修复关系，但是至少你们要学会，你们一定要爱你的爸妈，因为你不爱你爸妈，倒霉的是你自己 OK？ 好，不管神怎么说，但从现实来讲，你还是活在他的权柄之下 OK？ 你还要回去面对他，所以聪明一点，不要跟他作对，跟他作对，水得被改变。好，那有任何的问题
等一下吃饭的时候都可以找我聊啊。我们来先做一个结束的祷告。主，谢谢你今天早晨我们在这里思想这个问题，我们怎么能够逃避自己的家呢？我们怎么能够逃避自己的经验呢？我们在家里面学会怎么跟人建立关系，我们也在家里面学会怎么样从关系当中独立出来，而出来不是决裂，不是背叛，而出来是一个健康的彼此祝福，是彼此有安全感的分开。求主带领在座的每一个年轻人要懂这个真理，不但懂，我们要开始在灵会结束以后，我们要开始去实践这个真理，我们要开始体会这个真理。但愿在座的年轻人，我们在这个营会之后，我们都回去跟父母和好，但是我们要先跟自己和好，我们先跟上帝和好。求主的灵与我们同在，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好，我们谢谢刘牧师。